我是陈依依，大家都知道我前几天去剪了一个刘海，我很久都没有剪刘海嘛，然后Tony就说要软化一下才能剪，软化完之后呢就很贴，他就给我这样咔嚓一剪，然后我洗一洗我的头顶这边，你看蓬松了起来，就变成了这样子的眉上刘海。而且我当时剪的时候是戴着口罩剪的，就是这样子把脸遮起来戴着口罩，就觉得还挺鬼马活泼可爱的感觉，但是把手拿掉之后就说不上来的哪里怪。虽然我在要剪刘海之前呢，我也问了你们，你们都说不要剪，可以买个假刘海试试什么的，但是我就是这么冲动的人，我每年都会有一段时间就是非常极度的想要剪刘海。这次帮我剪头发的 Tony 呢就有点对我，可能对我的颜值太过于相信吧，一刀就给我下去了。然后已经长了一个多星期了，你看都还是这样。然后前两天拍照嘛，我就发了一个微博，就把刘海给侧分过去了，然后就很多人问我说这么短你是怎么藏起来的。我今天呢就想跟你们分享几个就算是极短的刘海可以藏起来的方法。直接这样子侧分，虽然也可以分过来，因为我这个刘海虽然软化但是没有什么用，它的线还在，但是这边就依旧是很短短的，经常会这样露出来，就不是很好看。首先呢你要先把刘海给喷湿，最好就是你在洗完头之后就直接那么吹，我现在因为是干着的我就先给它喷湿，然后呢要这样子给它分下来，让这边部分长的头发盖住这个刘海的部分。这样子吹干之后，就上面的这边长一点的头发就会盖住它。这个法子呢就适合如果你们就是想要把刘海留长，就刘海不是在这个下面吗，你们千万不要就是这样子往下去分它，一定要这样子往侧面去分着它，然后上面再盖住一些头发，这样子就可以把刘海很好的藏起来了。但其实刚刚那个方法就是如果是一直需要拍照什么的话可能就比较容易露馅，因为就像我工作的关系，就这次拍照我跟我的头发真的一直斗争了非常久，想来想去，哎，要不然就给它放下来，但放下来真的有点短，所以呢我就在网上买了两个假的这个刘海发片，是这种两边一边一个的这种刘海，买的是真发的刘海。就虽然说网上他们都说真发，但是我觉得都是真发混纤维，完全百分百真发我都不太敢肯定，说是真发然后评价都非常好，但是你真的想要染色上去的话它还是会有染不上去，所以尽量挑跟自己发色接近的吧。真的太短真的无法中分，就是要遮住颧骨的这个位置我觉得是比较漂亮的长度，它不管是修饰的部分也好还是刘海的部分也好都剪得太短了。其实也有出过剪刘海的视频嘛，是的，这个部分一定要超过颧骨，因为亚洲人这个颧骨的地方一般都会凸一点，然后你稍微这样子给它修饰住一点就会很好看，所以这个再留长个三厘米，对，3到5厘米左右我觉得它会比较漂亮。然后包括刘海其实也是，漂亮的刘海其实基本上都是快要扎到眼睛的那个地方是最漂亮的，然后你给它卷一卷那个弧度是最自然的。我现在要把刘海片给夹上去，然后调整好之后呢再卷一下这两根须须。我卷完这两个弧度已经正常了，但是因为这边真的太短了，这边就会比较塌，稍微再留一段时间就好。把头发放下来看看，这样子相对自然了很多，因为这边的短刘海下面有地方去衔接它就不会那么不自然。因为我之前也有很冲动剪刘海然后去接刘海的经历，但是因为我的头皮非常容易过敏，接刘海之后基本上维持不过一个星期我要去拆掉。大家都知道接头发其实都还挺贵的，可以买个假发片试试也是蛮不错的。那就这样咯，记得三连哦，拜拜。